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受各种因素影响，最近感冒的人特别多，感冒之后咳嗽的人自然也多。因为治不得法，不少患者的咳嗽症状不容易改善，一咳就是10天半个月。在有一些人看来，感冒咳嗽不应随意止咳，以免阻碍机体排泄。然而，排泄也应该分情况来看。如果一个人咳嗽得特别厉害，虽然在排泄，但剧烈的咳嗽也会破坏咽喉和肺部，此情况更加严重。另外一方面，如果咳嗽的症状影响休息，也不利于病情好转。因此，在出现感冒、咳嗽、咳痰，该止咳就止咳，而且要做到合理运用止咳化痰。今天就用金银花的根分享一个止咳化痰、清热排毒的食疗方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几根金银花根。金银花根经过中药炮制之后，能够作为中草药材来应用，其药用价值很高，能够用于做到清热去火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如果人体出现了上火的症状，就可以应用金银花根泡水喝，那样具有减轻实际效果。那金银花根的功效和作用到底有哪些？第一，清热解毒。金银花根也叫做金银花藤，有清热解毒、疏散风热以及通络止痛的作用，可以治疗温病发热、身热头痛、咽痛口渴等。第二，疏风通络。金银花藤还可以治疗风湿热痈引起的关节红肿、热痛、屈伸不利等问题。第三，消肿止痛。金银花藤对臃肿疮疡有很好的治疗效果，可以起到止痛和消肿的重要作用。第四，金银花藤含有绿原酸、木犀草树干等药理活性成分，具有抑制尿酸生成、促进尿酸排泄的作用。绿原酸亦称咖啡鞣酸、季酸咖啡、碱溃磷酸，有利胆的作用，能增进胆汁分泌。此外，绿原酸还具有比较广泛的抗菌作用。金银花藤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着再准备几片枇杷叶。枇杷叶是枇杷树的叶子，据研究，枇杷叶具有清肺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具有抗氧化、抗炎等多种功效，可以提高免疫力，促进新陈代谢，预防各种疾病。枇杷叶的3大功效。第一，枇杷叶中所含的黄酮类化合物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减缓细胞老化，预防多种疾病。同时，这些黄酮类化合物还具有抗炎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炎症反应，减轻炎症的症状。第二，枇杷叶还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等营养成分，可以促进人体新陈代谢，提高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、喉炎等呼吸道疾病。第三，枇杷叶还具有镇痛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头痛、口腔溃疡等疼痛的症状。此外，枇杷叶还具有抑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细菌的生长繁殖，预防细菌感染。枇杷叶还具有解毒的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毒素，保持身体健康。枇杷叶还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咳嗽、气喘等呼吸道疾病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此外，枇杷叶中的黄酮类化合物还可以降低血糖、降低血压，对于糖尿病、高血压等疾病都可以预防和辅助有一定的作用。清洗干净的枇杷叶，用剪刀把它剪碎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是一种珍贵的中药材，不仅可以提高健康水平，还可以作为食材享受美食。无论是中医药领域还是日常生活中，罗汉果都具有重要的价值和意义。第一，
罗汉果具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有一定的毒性，但同时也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能够有效清除体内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，还可以润肺止咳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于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罗汉果还有利尿通便的功效，可以增加尿液排出量，促进体内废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的情况，同时还能够缓解便秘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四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作用，可以清除体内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抗病能力。第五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、血糖的功能，对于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洗干净的罗汉果，把它捏碎，接下来准备一个奶锅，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奶锅中，加入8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可以很好的清热解毒、润和止咳。特别是罗汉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，对咽炎、咳嗽等疾病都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罗汉果还有清热润肺的功效，对于感冒引起的咽痛、湿音、咳嗽都可以多喝这一个金银花根枇杷叶罗汉果茶，具有非常好的润和止咳的效果。而且这一款偏方是一位粉丝朋友和我分享的，这是他亲身体验过，效果非常好。希望这个偏方可以帮助到更多有同样困扰的人。因为粉丝朋友他感冒咳了好久，吃了好多药都不见好。后来我这个粉丝朋友的家人按照这个家传的偏方试了一下，没想到第2天真的就不咳嗽了。今年又感冒了，咳嗽得很厉害。我这个粉丝朋友马上就用这个偏方，结果又一次神奇的治好了咳嗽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